徐小新呢，刚刚大家在讲他的行径哦，我觉得黄智贤点出来就是徐小新现在最被诟病的一个点啊，就是踩着国民党的痛点往上爬啊，就是他去攻击的都是国民党现在最困扰的地方嘛，包括我看今天这个徐小新跟黄伟哲，徐小新这个黄伟哲说侯友宜太弱，然后徐小新就说你才弱，你最弱。我想说，哇，已经小学生吵架了，你知道吗？好幼稚哦！我以为我去小学一年级的走廊听到小学生，你才弱，你最弱。万选光哦，这个难道是竞选我们国会议员的正道吗？